许多人觉得打呼噜没关系，除了吵一点以外，并没有什么大碍。甚至在门诊来就诊的患者当中，很大一部分都是因为室友的敦促才不得不来的。他们可没有想到，打呼噜居然也是个病。大家好，我是吕元璐，上海交通大学医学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的医学博士。我专注于耳及侧颅底外科和小儿耳鼻咽喉疾病的研究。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个让我印象深刻的病例。有一位28岁的患者，因为打呼噜找到我。出诊的时候呢，他的脸和眼神都显得非常的呆滞，反应很迟钝，体重呢是超过了200斤。据他说，他打呼噜已经有超过10年的时间。他在做睡眠呼吸监测的时候，机器发出了好几次危机值的报警，因为他的血氧是非常的低。正常人睡眠时的血氧呢都保持在90%以上，但是他很多时候血氧只有50%，导致当天晚上做睡眠监测的医生非常的紧张，一直坐在他的身边，随时准备抢救。在做完鼾症手术之后呢，患者再次前来复诊。我们很惊喜地发现，仅仅过了1个月，患者整个人变得非常的精神，讲话非常的清晰，体重也减到了180斤左右。他的高血压、高血脂、高血糖和高尿酸都得到了很大的改善，整个人可以说是焕然一新。严格来说，打鼾是一种现象。打鼾是指睡眠的时候上呼吸道塌陷，气流通过时冲击软腭、咽壁和会咽，震动而发出的声音。生理性的打鼾对健康基本没有影响，除了吵或者影响和你同居的人的睡眠，别的并没有啥大问题。而病理性的打鼾则可能是某些疾病的主要症状。比如说我们上面提到这个患者，他正是得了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 OSARS。OSARS 和单纯的打鼾最大的不同就是它会悄无声息地造成低氧血症。因为患者入睡之后，上呼吸道的肌肉变得松弛，气道悄然塌陷，进入肺部的有效交换气体也渐渐不足。机体为了保持有效的供氧，不得不时不时地把人叫起来喘一喘。那么经过1夜的低通气、缺氧，甚至反复的憋醒，患者会感觉我睡了，但好像又没有完全的入睡，所以白天通常会有不同程度的嗜睡、记忆力减退等等，甚至会出现情绪的变化和精神症状。白天的症状对患者的生活和工作有比较大的影响，甚至由于注意力不集中和嗜睡，在驾驶和生产过程中出现安全事故。OSARS 的危害不仅仅是让人休息不好、精神头变差，有研究发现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会继发全身多系统的病变，尤其对我们的心脑血管系统、呼吸系统、内分泌系统和神经系统都有很大的危害，甚至还会引起猝死。对，你没有听错，打鼾真的有可能会死哦。大家可以先根据以下这个量表进行自测，看看是不是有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的表现。第一个问题，打鼾的时候大声吗？第二个问题，会不会经常在白天的时候感到疲倦、疲劳或者昏昏欲睡？第三，有没有人察觉到你在睡眠当中出现了呼吸暂停或者窒息？第四，你有没有高血压病，或者是不是正在接受高血压病的治疗呢？第五，你的身体质量指数 BMI 是不是超过了35公斤每平方米？第六，你的年龄是不是大于50岁呢？第七，你的颈围是不是大于40公分？第八，你的性别是不是男性呢？如果你有0到2个问题回答是，那说明你是低风险；有3到4个回答是，就是中风险人群；如果你有5个以上的问题回答都是 yes， 那你就是高风险了。如果做完量表你还是不放心，可以随时到医院就诊，让医生对你进行专业的评估。从今天开始，请重视你的打鼾问题。